有2天啊，是不是？今天这个天儿没雨了吧？今天哈，马上出炉啊！您的是火腿和肘的牛肉是吧？火腿牛肉。这是在哪儿？这是在天津市河东区沙流路有个道叫6啊6，马上出炉啊！1分钟，再焖上1分钟。您这是要个鸡蛋来是吧？对。来，先拿好，先拿好，这样快啊！那个不要辣的，稍微就是面酱和有肘的，放点那个咸菜。面酱咸菜不要辣的。你要吃这个卤的牛肉，我就不放面酱了，别咸了。哦，有肘的肉，有猪肉的，有猪肉的，别放那酱一个比一个咸。啊，那酱一个比一个咸。做这个卤肉的话，一般都不放那个啥。哎，等会儿这谁的？欢迎你们来到直播间啊，家人们，咱们点点赞赞，动动咱们发财的小手，咱们把赞赞点一波哈。熟了啊，来，这个辣椒要不要？我豆放面酱跟咸菜跟那个豆皮要不要？不要。那就这样了啊，火腿、腊肠也要，都要是吧？对。这一套让你吃饱啊！哎，你看吹的忘了，壳子忘带了，这就有点限制手速了啊！哎，肥瘦都来点行吗？行。第一个来给您那个肉来多点啊，再来点。满满的都是肉，我把它给您磕了一下，控了一下。来，您快吃，别凉了，久等了，慢点啊。行，那鸡蛋劈2半。鸡蛋劈2半，劈2半，是劈2半。对，一个那个火腿，一个牛肉那个。哦，行。肘的肉要辣吗？多少都是，您前面还有，哎，您是第2的是吧？对，我刚说的上。您是第2。我这个要辣。行。哎，行，您不要辣是吧？我要。您也要辣哈，我把这个饼搁里边来。这前面这一锅熟了，后边就做完，后边就熟了啊，别着急，很快的。都要呗，料是吧？对。我那烧完了。哎，知道，我知道。耶，光摸的盒子哟，这家伙，要忘了，欢迎家人们啊，忘了带我的盒子了，所以这个手速就有一点点慢了，不过还行啊，那个饼刚好也没熟嘞，一会儿给他们做完了，我赶紧回去拿去，给摊位拿去，想知道我摊位在哪，等会儿我一会儿回摊位拿去啊。要这牛肉还是这牛肉？对，这个啊，太凉了是吧？还好我今天穿的比较多。我感觉到早上出来的时候感觉到有点凉了。欢迎家人们来到直播间啊！欢迎你们，咱们一会儿看一下我摊位在哪啊？一会儿回我摊位上拿那个盒子，装饼的盒子，这样有点限制手速了。盒子一装，那就快了。1个，2个，来久等了您，慢走啊。您这1个要辣是吧？对。OK。多来点那个豆浆干吧。豆浆干行，等会儿啊。2豆浆干，来这1个您拿着，先拿一个。